你为啥不吃皮？因为家里有多，就不想吃皮，省事。这是我从小就吃下来的习惯，姐，知道吧，姐？不是粉丝多，姐姐，1000万粉丝的人，他不可能有10000这些，他是宝妈多，知道吗？瞬间姐，他直播间的宝妈比较多，嗯，因为我吃梨就跟吃甘蔗一样，因为从小就家里梨多，啥不多就这玩意多，不喝水就是解渴，知道吧？所以不想吃肉就解个渴。我吃梨比较浪费，只咬一口，里面不咬，只咬一口，一口咬到哪就是哪，咬一圈，吃完了。家里有，家里就这玩意多，没有办法。啊，但凡家里面有点别的东西，都不能这么任性。嗯，多少钱一箱，哥哥？咱有两款装的，哥哥，两款都是45个，两款都是45，这一款他自己吃比较合适，18个梨一个，净重在10斤，哥，18个梨啊，哥，两层装，这一款呢是15个梨一个，净重在9斤，礼盒包装的，也是45号，哥哥，全国包邮，哥啊，非常的合适啊，非常的合适。你看你是送人还是自己吃？如果是送给自己的，就是家里人，哎，买这款还比较合适的，实惠嘛，对不对？自家人讲究的就是实惠，对吧？那送人啥的肯定是要这种彩皮的，有面子。我操，你太浪费了，也不要浪费吧，个人习惯，姐，个人习惯。我吃梨从来不洗，我们吃梨从来不洗，擦吧擦吧就吃了。嗯，管有没有农药啥的，擦吧擦吧。准备卖几天梨？一直卖呗。我今天给自己定目标了，卖10箱。今天卖不动，明天就不可能卖了。歇一歇再卖，好吧？今天怎么说得卖10箱呗，要不然太难了吧？你现在又不直播别的，对吧？他也在卖梨，我也在卖梨，对吧？多卖点梨不也是能挣点吗？嗯，等吃完再买，好的，我瞬间的。你可以买，兄弟们可以买了送给家里人，知道吧？就家里人有想吃的，可以买给送给家里面人吃，还是比较合适的。所以的，爸妈呀，小孩呀，对吧？买尝一尝。说实话，10斤，兄弟们，也就是家里如果一家人都在的话，2-3天；要是一个人的话，就慢了，一个人能吃半个月呢，对吧？一个人都能吃半个月，嗯。对吧？还没啃干净。这个怎么说，对不对？嗯，欢迎咖啡好哥们，欢迎咖啡好哥们。